这个父亲脸是铁青的，医生，我家孩子好好的来了，为什么今天回不了家了？你们怎么回答？我认为医生和患者之间是没有矛盾的，他们是同一个战壕里面的战友。孩子好好的别来。我还好，没有按照他讲的回复这句话，否则陈老师今天没办法在这里给你们讲课了。我是一个麻醉科医生，大概2004年的时候，工作重心从一个临床医生转向了医学教育。2020年左右开始做的医学沟通艺术课，除了临床医学的学生，有医务处的管理人员、临床的医生。我招生的时候，几乎每一个想做儿科医生的学生也好，家长也好，都会提出这样的问题：会不会有医患矛盾，有他的孩子沟通不来的地方？医生看来的话，只要这个患者不跟我们的医生走，就有矛盾了。普通老百姓受到的不舒服、不尊重、小的误差就有矛盾了。有一次我在值班的时候，下半夜做着一个阑尾手术，突然打进来一个电话，外科医生告诉我胆囊暂时保守手术，不开刀了，等于做完这个阑尾手术之后，我就可以睡觉了。我当时真的很开心，欢呼了一下，马上我就接到了投诉。这位老先生说，我正在承受着关公疗毒般的痛苦，听到旁边的小姑娘在欢呼。现在想来，我当时错极了，我只把手术当做一个局部，我没有把它当做一个整体的人。比如说有一个孩子便秘，去一个医院看，一个医院说你要手术，去另外一个医院看，给他开了一个开塞露，毛病全好了，几毛钱就解决了，你却要我来开刀。患者的家属来看，这就是一个很大的医患矛盾。这个小孩巨结肠是要开刀的，打了一个开塞露，解决了暂时的问题，没有解决一个长远的问题。其实这个叫什么？叫乔哈里窗。对方也知道的问题，我也知道的问题，这是共识，沟通是很容易的。另外一个，医生知道，患者不知道，形成一个等级差，他会遗漏掉一些信息。做医生时间长了，不自觉的有一种我很厉害，你是来听我的，容易做出傲慢的举动。认识到了这个问题，就能把情绪态度放好。这个态度是什么？居高自傲的态度。咱们做医生了之后，不要用这种态度啊，好吧？有很多的患者来的时候就觉得你会骗我的，现在网上查一查，怎么样一回事情，钻牛角尖。对患者来讲，有利于他的信息他容易接受，不利于他的信息，因为你要请假吧，你要照顾孩子吧，他是拒绝做这件麻烦的事情的，所以屏蔽了，这是双方面的问题。我们为这个沟通艺术课一直在做模拟教学，让他们角色互换。我们做惯了医生的人是体验不到做患者的心情的。设计了一系列缝皮的故事，在我们学的时候，我们就对着一个假皮、一个猪皮就这样缝。但是我现在设计了，拿一块假皮放在一个真人的身上，他也会问医生，我什么时候拆线，我会不会留疤。当我们的年轻医生提早进入真正的医疗环境，这块皮不是一块死皮，看病不是看一个局部就可以的，看病一定是看一个整体的人。这个人是有思想的，有想法的，他是希望你去安慰他的。你是玩小刀的时候把胳膊划伤了是吗？对呀，对呀，你俩也不听话吧？下次要注意啊，不能再这么危险的玩了。做病人，我先放下我自己的盾。医生，我查了资料了，这个毛病是吃某一种药的，给我开这种药吧。这其实是一种很挑战性的。作为医生来说，我知道这个药可能是有一定的适用范围的，
我用求知性的语言，医生，我现在什么什么不舒服，您给我一些指点。治疗一个病人最重要的是语言，然后是药物，是手术刀。我认为语言、手术刀同样重要。患者来看病是来求医的，不是来找我们麻烦的。我们都希望把疾病解决，咱们的目标是相同的。